在这之前呢，要感谢一直在后台默默无闻帮我们做神曲、做照片、做 MV、 爆麦序、做场控的哈斌，大家公平打一下，哈斌辛苦了。那我要开始煽情喽。嘿，我的齐天大圣们，不晓得2017年的你们过得怎么样，吃得好不好，玩得开不开心，过得好不好，心情好不好，生活怎么样。但是我会尽我所能的带给你们快乐。现在马上2018了，你们会陪着我走向2019的，对不对？人们常说有一天他的齐天大圣会踩着七彩祥云来接他，可我的齐天大圣们，你们没有七彩祥云，也没有风火轮，但你们是我永远的英雄。不晓得你们每天听着我飙车开混段子会不会厌倦，不知道你们每天看着这一张脸会不会烦，不知道你们每天听的吹牛逼会不会突然不喜欢了，不知道你们会不会有一天会不会不爱我了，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喜欢别人，会不会不要我了，不知道你们会不会有一天不宠我了。我患得患失，还害怕失去，又想尊重你们的选择。如果有一天你们其中任何一个人要离开，不要和我说，我会哭鼻子的。如果你要回来，请一定要告诉我，我双手敞开拥抱你，再给你一个香饽饽。你们知道我不爱吃饭，给我买零食怕我饿肚子。你们知道我这里气温下降的时候每天嘱咐我多穿衣服。你们知道我心情不好的时候陪我聊天开导我。你们在我自卑的时候鼓励我，我是你们的女神。你们知道我白天事情多，尽力的理解我，体谅我。你们知道我姨妈肚子痛，给我用玫瑰花茶，天天嘱咐我喝红糖水。我知道你们有一些人在公屏害羞，但是私下还是很关心我的哦。我每次飘的时候，吹牛逼开车的时候，你们都在公屏喷我，感觉恨不得要用 98K 加八倍镜给我打下来，真的吃惊没给我加广告费。但是在我受欺负的时候，你们每个人都在帮我 ，everyone forever， 每一个人，所有人，都在为了奶瓶。看到大家齐心协力的时候，真的好幸福。在我过的任务焦头烂额的时候，你们每个人都在为奶瓶操心，每一个人都在努力的帮助奶瓶。我又怎么敢颓废，怎么舍得让你们失望？你们带给奶瓶的所有感动，我会加倍的努力让直播间好起来，让你们不再压力那么大。我会用尽所有的感情，所有的时间放在你们身上，来回报你们对我的爱。菊花们，陪奶瓶的这段时间你们后悔吗？我踏入 YY， 说实话后悔，悔在签了卖身契，但是又很庆幸，因为合同所以我待着，因为待着遇到了你们，因为遇到了你们所以我坚持。我有时候很自卑的，别人都那么漂亮，身材那么好，才艺又那么硬，我有什么？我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做不好，什么都不行，就连舞蹈学了几个月了还是学不好，只能每天下播以后练习歌曲和麦。舞蹈老师说你每节课都好卖力，但差的是感觉。我无数次想放弃，可我不想就这么认怂。我什么都没有，但我有你们。有时候觉得你们好可爱哦。我迟到的时候跟你们请假，嘴上说着爱播不播，反正不去，但是身体很诚实的在直播间等着我看播，嘴上在直播间喷我，可是我乱斗的时候很诚实的不想让我输啊，嘴上说着你就熬夜吧，你猝死吗？身体还是很诚实的给我发微信要我早点睡，嘴上说着我以后不管你了，爱咋咋地，身体还是很诚实的操心着我的各种问题。你们就是那种嘴上说着不要，身体却很诚实的扭动着来招惹我。打住，这不是去幼儿园的车。每天晚上的感谢承载了你们陪我的时光，提醒着我勿忘初心，勿忘最初的你们。每天下播的么么哒和晚安是我对你们的坚持和感情，感谢会一直唱下去的。请你们一定一定要记得，曾经有一个18、19的女孩天天讲污段子抢到自己脸红，曾经有一个女孩天天嚷嚷着去调戏各种妹子，但是轮到自己被调戏的时候屁话蹦不出来，
曾经有一个女孩把和你们天天对喷互骂互撕当成了一种乐趣，曾经有一个女孩把你们当成炫耀的资本，每天去学校吹牛逼，说你们对我有多好，然后享受着同学们炙热羡慕的眼神，然后再给他们一个王之蔑视。哼，谁还不是自己家人宠出来的小仙女咋的？你们一定一定要记得，这个女孩出现在你们的生命里，而你们一直在她生活的轨道中。你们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烟火，你们的缺点说实话挺多的，像星星一样多，我非常看你们不爽哦。但是你们是太阳啊，太阳出来以后星星全都不见了。我上辈子一定是一个大好人，不然我何德何能能让你们对我这么好？我有什么资本让你们这么惯着我？我有什么条件让你们这么陪着我保护我？真的真的好爱好爱好爱你们。下面呢一首《承蒙厚爱》送给小菊花的你们，感谢你们愿意支持一个不这么优秀的我。相信奶瓶，既然你选择了我，那我就不会辜负你们的选择。我本该在现实里努力学习，好好工作，然后碌碌无为的度过残生。承蒙厚爱，因为你的支持，有了片刻的精彩。用了整整四年才走到你们面前，嘴角笑得很甜。你好，我是奶瓶。用了全力去拼，用了四年光阴。对不起，我没有功勋，只是没忘初心。如果没有你们，我又会是何人？被子默默铺粉，然后去那只可沉沦。承蒙厚爱有你，陪我输赢到底。乱世多少英雄气，而你却在这里。没有那些荣耀，少了一些尖叫，但是你没去要，而是陪着我笑。第一软手流泪，每一手都心碎。也许我的路不对，幸好有你陪嘴。如果我能辉煌，谁会陪着我狂？写了整整一万行字，换你在我身旁。承蒙厚爱你在，陪我赢到身败。想用这首四行战绩写不出个大概。对不起，让你失望，我没有那么棒。我和他们不一样，没有多少原创。陛下就是王妃，已经喊到了岁，喊了三年六泪，却换了一句不配。那年心比天高，也抬头望着九霄。这一战也断了刀，不枉陪走一遭。留下这一道痕，又有回身去听闻。谁会是谁另类神？十年后的孤坟，因为某次失败，你或许已经不在。请别走得那么快，等我给你还债。你说我生不逢时，却没说自己不值啊。感谢你愿意支持这么一个不怎么优秀的我。